新华社消息，在今天晚上，湖南醴陵市委宣传部证实，今天下午的15时左右，位于湖南省醴陵市浦口镇宝丰村南洋出口花炮厂发生了爆炸。目前已经确认事故造成了6人死亡，33人受伤。事故发生之后，当地政府部门迅速赶往现场处置，受伤人员已经被送往医院救治，相关的部门正在开展排险救援。据悉，涉事企业为合法有证企业，事故发生的原因还在进一步调查当中。